大家好，我是赵姐。今天俺二妮儿第9天了，那个嗓子有点干，有点发烧，就是给她熬了点梨水，长了点川贝，长了点冰糖，这样治这个嗓子干的。我去看看我好了没。看一下，熬好了。把那个梨长了一个梨，把它削成小块儿，那个核也不用筛了，放到里头熬，就叫他喝了就特别有效。我给他熬好了梨水，给俺二妮送去。给这个梨水熬好了，喝点吧，冷冷的。吃的了晚上？睡了，你慢慢多一点来，多一点喝了的，你那个嗓子就好了。起来喝吧，这个他妈睡了。吸一管喝吧。对，我给他说，你别让那冰糖太黄了，差不多。先喝水再吃梨吧。梨得打个皮儿，这打皮儿谁不能吃？下回再长打个皮儿。还有这锅里还有一碗，还得一碗多。你这个水还没喝呢，还喝吧。带着皮吃啊。